来乡亲来继续是气象局讲天气。今天的天气虽然降雨的情况比较起前几天来说稍微缓和了一些，但是今天白天在热力的作用之下，各地呢陆续还是出现了降雨的情况。从雷达回波图上来看目前降雨比较明显的区域呢，还是在各地的山区以及中南部地区。那我们预计今天白天呢午后。在各地呢，还是有可能出现局部比较大的雨势甚至有局部大雨的情况出现。那到了晚上之后呢，降雨的状况会稍微的趋缓。不过在中南部地区的朋友来说呢，今天晚上还是可能有间歇性比较大雨势的出现。到了礼拜六之后呢，锋面会进一步的北抬所以台湾地区会转成一个西南风影响的天气形态。那提醒大家，虽然锋面逐渐的远离，但是影响我们的西南风却会逐渐的增强。因此，在迎锋面的中南部地区呢，虽然锋面远离了，但是还是持续不稳定。在中南部地区呢，还是有可能出现局部性的大雨甚至有短时强降雨的情况出现。那在背风侧的北部跟东半部地区在礼拜六之后呢，是以多云到晴的天气为主，那会有一些午后雷阵雨的情况。要特别注意的是，背风侧的北部跟东半部地区呢，是比较高温炎热的。那高温的部分普遍可以来到32到35度，那甚至不排除有36度以上高温出现的机会。而且在礼拜天以及礼拜一的时候，我们的东南部地区还有焚风发生的机会。请东南部地区的农民朋友们也要多加的留意。那目前第5号台风强皮，它的位置呢，在我们的东方大约2000公里左右的海面上，会持续的朝北往日本东方海面这个方向上来前进。因为距离我们是相当的遥远所以对我们来讲是不会有直接的影响的。